有血异响怎么办？哎，兄弟，咱打球就打球，能不能文明一点啊？打一下，我的一转快不文明吗？哎呀，你转快归转快，但是你不要放毒气啊！你要是肚子不舒服，你先下去 WC 啊，不然等下发力不对，万一是吧？什么毒气啊，都没有味道，而且我肚子也没有不舒服啊。那你那是啥声音啊？噗噗的。哦，哪有什么声音？没声音啊，我听一下。哎，你动一下。哎，有了，你一动就那啥，你还是别转快了，等一下喷出来。哎，不是我发出的声音啊！啊，不是你踩过来，声音都是从你身上发出来的。哎呀，奇怪，我真没放。哎，是鞋子，鞋子发出异响啊！啊，我以为呢，那没事，继续吧。哎呀，不了，这个异响要么中底部脱胶，要么气垫脱胶，我得赶紧去修一下，不然到时候脱落就麻烦了。我的心下起了雪，你离开我的世界，最后我们的爱化成了白雪。我的心下起了雪，落在无人的大街，没有你的冬雪下了一整夜。兄弟们啊，这个中底部啊，由于大厂刷胶，中间啊只是简单过一下，所以啊开胶还是很正常的。如果你也担心异响的话，记得找我哦。